几毛钱的萝卜煮水赛人参，能调多种常见咳嗽，并且在家随时随地就能做，一家老小都用得上。李时珍在《本草纲目》中记载，萝卜也叫来福。今天魏医生给大家分享萝卜煮水的3种搭配，不用隔三差五跑药店。第一，感冒或流感后嗓子疼、吐黄痰，还带点血丝，这多是热咳，可以用1个萝卜皮加上1个梨的皮洗干净，一起煮水，能够清热化痰、润肺降火。第二，受凉后鼻子堵、嗓子痒，不停的咳白痰，这多是寒咳，可以用半根萝卜加5片的生姜，适当的红糖一起煮水喝，能够温肺化痰、散寒止咳。第三，干咳隔几分钟就想清嗓子，总感觉有痰，到了晚上更是不得了，肺都要感觉咳出来了，这多半是肺燥干咳，可以用半个萝卜加上干的百合15克，能够滋阴润肺、生津止咳。你们记住了吗？